老丈人不听劝，偏要花100万投资塑料厂，果不其然被骗了个倾家荡产，受不了打击，竟流下疑水要跳楼。找不着人了。唐景松听得心里咯噔一下，顿时有种不好的预感，连忙道：“他不是有好几套房子吗？你都去问问看了。还有他小儿子，我记得是在3中上的吧？别提了，那几套房子我都去过了，其中2套好几个月以前就卖了，新房主整修都快结束了，还有1套中介正带人看房子呢。至于你说的小儿子，我倒不是很清楚。”唐景松听得心里愈发沉重，他深吸一口气：“你等一下，我给他打个电话看看。”我都打多少遍了，一直关机。唐景松不再听他说，直接开始拨打电话。果然，对方手机一直处于关机状态，根本打不通。唐景松急得有点冒汗，不住地拨打着。宋月如看出不对劲：“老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给谁打电话呀？”姓廖的，他突然不见人影，房子也都卖了，可能出事了。宋月如一呆，随后也慌了起来。那赶紧问问其他人啊，我们可是把100多万都投进去了啊！别催我，不是正在问吗？唐景松开始不断地给认识的人拨电话，但没有一个人知道姓廖的在哪，直到手机都打没电了，唐景松才颓然地放下电话。怎么样了？问出来头绪了吗？问出来个屁！唐景松额头冒汗。最近这段时间没一个人见过他，厂里的人说也好久没见他了，连市里的领导来都找不到他。宋月如也想起来叶枫之前说过的话，颤抖着道：“他该不会真的跑了吧？”怎么可能？绝对不可能！唐景松像被踩了尾巴一样跳起来，极力否认。他真的害怕了，如果姓廖的跑了，自己这100多万就等于打了水漂。爸妈，你们别着急，可能廖叔叔只是临时有什么急事，说不定过几天就回来了。对，那么大个厂，那么多钱，还有政府帮他撑腰，怎么可能跑呢？肯定是有什么事情耽误了，一定是这样的。唐景松额头冒着汗，却还是要强行做出一副镇定自若的样子，满脸勉强的笑容，安慰着宋月如：“别急，老廖不是那种无缘无故一走了之的人，别没事吓自己。”可是100多万呢，万一……宋月如满脸的担忧。唐明海犹豫了下，问道：“要不然我去找叶枫问问，他当初斩钉截铁的说廖叔叔是骗钱，说不定知道些什么。”宋月如眼睛一亮，连忙道：“对，他肯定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你快去找他问问情况。”唐景松想要阻止妻儿，但想到事关100多万的养老钱，他也只能颓然坐下来不再说话。唐明海也没耽误，直接给唐仲威去了电话。什么事？唐仲威声音显得有些冷漠，唐明海没有太在意。叶枫呢？听到是找丈夫的，唐仲威立马气不打一处来。你找他干什么？我都说了，以后不会再求着家里，也希望你们不要再打扰我们的生活，非要这样死死逼着不放吗？是不是非得逼死我才甘心？唐明海知道他误会了，连忙解释道：“小妹，我不是要找他的麻烦，而是有事情想问他。咱爸投资廖叔叔的塑料厂，你知道吧？现在廖叔叔突然不见人影了，哪都找不到，连房子都卖了，怀疑他是不是出了什么事？叶枫之前说过，这是一场骗局，所以廖叔叔不见了。”唐仲威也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了。你等一下，我让叶枫接电话。大哥打来的，出事了。叶枫接过电话，大哥。叶枫的这一声喊让唐明海心里莫名有些愧疚。你之前说廖叔叔投资是骗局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叶枫叹口气，果然还是和前世一样发生了吗？爸投了多少钱进去？唐明海瞥了一眼病床上的父亲，声音压低了一些：“全部大概130多万。”据我所知，那个塑料厂只是一个空壳子，所有的钱都在私人账户里。缺少监管，连设备都只买了几百万的冲样子。如果你去问厂里的工人就会知道，他们这个月的工资还没发。不过我也是出去吃饭的时候，听几个陌生人聊天时才知道的。唐明海听得心里一阵失望，出去吃饭的时候听到的，那就是说叶枫也不知道该怎么找到人了。这事你暂时别和爸说死，就说跑归跑，也是有可能被抓回来的。他现在还病着，不适合再受刺激了。如果最后实在追不回来，到时候我个人拿一点钱，就说是追回的赃款。你看行不行？唐明海一震，心中的愧疚之情更浓。但紧跟着就想起父母刚才说过，叶枫的钱都是靠卖老婆换来的，刚刚升起的愧疚转眼间消失不见。你的钱我们不需要，如果你真的有良心，就把小妹放了吧，别再糟蹋她了。说罢，唐明海挂断了电话。唐仲威站在一旁焦急地问：“怎么样了？爸没事吧？”叶枫没有因为唐明海最后的话语生气：“爸没什么事，不过那笔钱应该是追不回来了。这样吧，回头把家里剩余的钱都拿出来给爸，就说是警方追讨回来的。”啊！唐仲威一脸吃惊：“这怎么能行？有什么不行的？你爸刚刚因为心脏病住院，你也不想他因为这件事再受刺激，病情加重吧？”唐仲威满脸的不可思议：“爸妈对你都这样了，你怎么还愿意？”叶枫看着唐仲威，淡声道：“因为他们是你的父母，也许他们永远不会承认我，更不会喜欢我，但你和他们的血缘关系是断不掉的。无论现在吵得多厉害，当他们离开人世的那一天，你终究会流泪，会懊悔没有多陪他们一段时间。我不希望当那一天到来的时候，你痛哭自己能帮他们，却选择袖手旁观。人生在世，没有后悔药可以吃，就算有，我也不希望你吃。钱只是身外之物，总会赚回来，活着的人才是最重要的。”唐仲威看着自己的丈夫，内心感动得一塌糊涂。老公。另一边，唐明海把叶枫说的话和宋月如复述了一遍，但隐瞒了叶枫说要拿个人的钱给唐景松补贴的话。眼看着宋月如眼眶发红，就要掉眼泪，唐明海连忙道：“爸现在还病着呢，再说了，廖叔叔也不一定就真的跑了。可叶枫不是说……叶枫也只是吃饭的时候听人提了一嘴，未必是真的。总之事情没有到水落石出的一刻，就别想太多。”然而3天后，女方就发布了通缉令，
塑料厂厂长廖某涉嫌非法集资诈骗，目前已经卷款潜逃，警方正全力追捕，欢迎社会各界人士提供线索，并会给予50万到200万的奖励。得到消息的宋月如慌不迭地赶到医院，结果到了医院发现人已经不见了。与此同时，手机上收到了唐景松的一条短信：是我对不起你们，是我傻帽，我没脸见你们，下辈子如果有缘，我做牛做马补偿你。看到这条短信，宋月如的天都要塌了。